困极了，现在已经是北京时间凌晨1:39，请忽略我碎掉的手机屏。要不要看在我的半夜还这么勤奋给你们录视频的份上，是否考虑给我一颗免费的小心心？谢谢小宝贝，上硬货。还是老规矩，对着他按赞，把所有的好运都堆在他身上。开出来的这个，我会从按赞关注斗中抽一个宝宝，把他送给你。抱着说，看着。哦，对了对了，我要帮你们许愿。我觉得只要是这种带粉的粉的，这都很好看，这个兔兔也很好看。这个是你们的，没按赞的再来一颗，最后的机会，3、2。哇，每一次都是人多力量大。第一个我帮你们抽到了这个巨可爱的小宝宝，太可爱了吧？哦，难道说我又抽到了一只小兔？这样就说明得到这只小兔的有一只和豆豆的情侣小兔，简直是谬赞。那这个我就不拆开了，直接放进去，还是磨不出来。这个蜈蚣拆了这么久都没带见长的。哦，粉色的脑袋，哇哦，封面宽。真的太可爱了吧，这个真的具有质感，贼拉重。塞牙里，塞牙里。最后一只，我的妈呀，我今天真的手气爆棚了，又爆棚了，是这个粉色的小丑。哎，我的妈呀，这什么情况？这个封面款里面为什么会有两张卡？我的妈呀，绝对百年一遇的事情被我给遇到了，这是什么神仙运气？太漂亮了吧，真好看。好了，终于可以收工了，晚安，睡个好觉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